哎，今天我们拿1000块钓3天鱼，看看这1000块3天我们是亏是赚。今天是第1天，走你来看，我们准备了2瓶果酱，1盆玉米，然后看看10米的长竿，线组全备了啊！今天来到我们最熟悉的地方，因为从最熟悉的地方好下手。看看今天我们能钓多少鱼。来看，我们继续用这种凤梨果酱啊。这一瓶果酱是25，我们准备的是100斤玉米，100斤玉米是200块。来，甜草莓1瓶50块，看，因为上了浮台比岸边贵，岸边可能要300，但我们上浮台就是要多少？400。大家都说果酱加多好，你看这里面个大概削好的有个20斤玉米，加个1小半。甜草莓你看加多少？平时啊我的窝料里是不加甜草莓的，今天狠一点。我们也想挑战一下极限，看看1天我们到底能钓多少鱼，到底钓鱼能不能挣钱？因为我一直说钓鱼是一个消费的东西，它是不可能盈利的。哇，又酸又甜，针对各种草鱼、翘嘴、扁鱼、大板鲫都有效。而且你们有没有发现，这个玉米腌制个2个小时，它就会很软。所以说我们在钓的时候很容易钓到大板鲫，一定要拌匀，提前个15-20分钟拌。来喽，看今天这个户可以装2个我，甚至装3个我都可以。我要把它钓满，检查检查有没有洞啊，不要待会哈哈钓了几百斤鱼，然后鱼找不到了。还好没事，应该不会爆啊，不是，应该不会破，肯定可以保护。上次我说咱家没有10米的竿，结果老板很生气，啪给我搞了几只，什么王者神剑，什么95至尊。我上次说的是卧顶探索系列没有10米的竿，卧顶还是有很多10米的竿。然后今天看看选哪一根95至尊，试试新竿，第一次开光，钓不到鱼，老板记得把我的堂费付给我啊，说明你的竿有点没。10米的3号不能用太粗，5号、6号的就不用了，主要的钓的是扁鱼和翘嘴，线越细，鱼口出现的概率就会越高，钓获鱼的几率就会越大。还是选择老朋友 C36的2号，因为有它我放心，钓翘嘴扁鱼是2号漂，长子线提前都是不打结的。你看穿过来绕一圈，把这2个钩子从这里穿过去，第一个第2个上来了之后拉紧就行了。 OK， 这样你不管怎么中鱼，它这个地方都不会变，都不会动，2个钩具也不会发生改变。3米长的直线，1米的钩具，挂玉米，调2目，这是用 C36 最佳灵敏点。现在这个外面的水深大概在7到8米，现在是4米左右开始找鱼层。4米如果有接我们就往上走，如果没有接我们就往下走。抛出希望的第1竿，走你！玉米先打起来，前面少打，打到鱼来为止。这么大的水域，距鱼要一会儿的。钓这种扁鱼啊和翘嘴啊，找鱼层很关键。你找不好鱼层，那你还真钓不到鱼。这就有人来能报复，有人来能摆板。原因就是你过来就不管什么情况，就钓个2米深，你咋钓得到鱼嘛？一定要7、8米上下来回反复的去找一找鱼在什么深度。我们这是1000块挑战，看看3场鱼能剩多少钱。我看这第1场鱼就要掉锅里了。这早上过来到现在2个小时了，一口没有，从没有风现在起风了，看看起风以后会不会好一点吧。这我说这今天开始还就结束了吗？这得找老板赔堂费啊！这新竿开光上去打个蛋，这光开的不咋地呀。哎呦，哎呀，这是中了第1尾鱼啊！快3个小时了，我都吓死了！这不要打龟啊！这一条鱼上20块，20块钱来喽！总算看到希望了，兄弟们！哎呀，第1条，哎呀，10块钱，20都没有，找到鱼层就好办，开启爆连模式，进去。你看我钓了多深啊！你看直线到这里，浮漂在了竿子的第5节了，上面还有2、3米，这里要7米多深，但是是上钩中的。上钩中了，那我们把浮漂再往下拉个50公分，只要连竿，那就说明鱼层找对了。如果还不连，那就是过路鱼。今天就要很惨喽，我们的万元计划还没开始就结束了。哎呦，就是这个深度啊！
又来一口下去，唰一个大黑漂没打中，来喽！刚刚又给了一口，走你，只要有口就行。窝子跟起来，就是他刚才不吃，我们也是一直在打窝。哎，大板鲫，现在什么都行，只要上鱼，产量的第一。这个玉米用它腌制完之后就容易上大板鲫。这个大鲫鱼进去，哎，再来，又吃了啊，又吃了，到位就吃，但是没吃下去，应该又是鲫鱼。要是翘嘴的话，嚓就下去了。只有鲫鱼才是，哐点两下，点两下，它吸玉米吃不进去，因为玉米现在还不够软。哎呦，不过有口了就行。虽然看我们现在窝点里浮漂开始有动作了，但是会有很多空腔，其实就是刚才我们钓上来那种鲫鱼，它吸玉米吸不进去。但是我们呢，今天的目标是要钓翘嘴，所以这个鲫鱼就先不钓它。等要是钓实在是没有翘嘴的话，那我们就换小钩钓鲫鱼。哎，来喽，这个大，哟，翘嘴，来，翘嘴才是目标鱼。这一条就值钱了吧？你看这一条要3斤 ，OK。上鱼了吗？钓7米，隔壁钓友也没上鱼，我们找到了鱼城，赶紧给他汇报一下。7米是吧？都是钓鱼人嘛，大家一起攀了板。哎，哦，漂亮，又来了，下去就中，连根了，7米啊，打7米深。哎呦，又线了，这不会草鱼吧？翘嘴 ，OK， 又来一个，来了，又是20块，20-30斤玉米都快打完了，看到没有？隔壁那哥们儿，我们告诉他水层之后，咔上了，开始，他待会是不是要感谢我呀？我们找到鱼层之后，告诉他，他马上就上鱼了。哦，我也中了哦！你看他在上鱼的时候，我也上了。OK， 这一条小一点呀。很多西北的朋友说：“哎呀，他们没钓过这个翘嘴，下次来我带你钓。”走你打窝，因为现在是有点往右走水，基本上1分钟能走个1米多。那我们就要打一个玉米下沉的提前量，我们往左前方打，然后这个玉米它是斜着往下到这个位置，我们就钓直线，这样我们保证这个玉米能沉下来，沉到我们玉米我们钓的那个深度。这针对于钓浮啊。哎，又来，开启爆脸，来草鱼，今天晚上带壳的吃上了，哇，漂亮，大了 ，OK， 漂亮吧？哦吼，又是20块，来了，我看现在钓了很多了啊，这一条我觉得就是赚的了。这一会儿这个鱼口啊，不像刚才那么快了。我们这一会儿啊，换一根杆子。当鱼口弱了之后呢，我们就要换细线，换到1.2的子线。1.2的子线，我们钓7米深的话，如果杆子太硬的话，一起杆很容易切掉，我们要切掉。所以说我们换个稍微软一点的杆子。绿水映霞，红胜景，远山凝带，淡如烟。走你！拖下去。现在在回血当中。了又这是什么鱼？青鱼苗子啊，小青鱼给它放掉，我们不要下去。来喽，扁鱼，看啊，哎，10块钱，漂亮，进去。哟，这个大，哟，草鱼，哦，哎呀，这个草鱼值个20块，漂亮。看，又来30，进去。这条翘嘴要值40块哦。漂亮！这回鱼口啊非常暴躁啊，我们不能再钓了。为什么？我要去把这个鱼拿去变现。快，赶紧搞起来就收。哟，草鱼，这一条鱼要值30块。哎呀，我说收竿鱼钓上来，我说又搞30块，你们这算了，赶紧走了。这还小吧？你们大的，你这鱼怎么卖？10块嘛，是不是？10块钱一斤。对，钓的，刚钓回来，都在这上面了。哦，嘴里还有钩子是吧？呀，回家能不能交代啊？现在去钓啊，你别去钓了，买2条直接回家吧。160，对的，64块，给60块钱行不行？60块钱。对，12，24。啊，到了，好，收到了。付了啊。
好，收的收，到了。来喽，鱼卖光了。第一次跟他们出来卖鱼啊，手机上是608块，这里是500块，1100块，今天花了650的成本。我觉得这个要想变成1万块还挺难的哦，明天还要加油啊。